还是学生的时候，那时候还没有智慧型手机哦，班上的同学最流行的就是泡网咖打电动。那时候爱泡网咖打电动的小孩很容易被贴上负面标签，认为爱打电动的小孩等于没有前途。在韩国当然也有类似的负面标签，但在2000年初的时候呢，政府就成立了韩国电子竞技协会，大力扶植电竞产业啊。电视那个时候又有转播星海争霸比赛哦，引起巨大的关注。韩国掀起了电竞旋风，出现了第一代的电竞明星。但有趣的是，这当中最出名的竟然不是向来重视输赢的韩国人所喜欢的第一名，反而是职业生涯中屡屡拿下第2名的选手洪真浩，最受到韩国民众的喜爱哦。因为他虽然总是拿下第2名，但是他就是不放弃，而且就是有能耐，每一次都打到决赛，俨然是个无冕之王哦。后来退役之后呢，一度成为综艺咖，参与益智实境节目也大获好评。近年来，他投身职业扑克竞赛，也有亮眼的表现，在世界扑克大赛获得冠军，打破第2名魔咒。今天我们不讲第1名的故事，带大家来认识这位哦，韩国最有名的第2名洪真浩。大家好，我是凯莉，欢迎收看本节人物放大镜。洪真浩出生于韩国中部的城市大田哦，父亲在他读中学的时候就离世了，于是他的母亲便担起整个家的重担。因为从小就喜欢自己动手做东西，所以比起一般的读书升学，他选择申请奖学金，早早就进入到技术高中，类似台湾的高职就读。当时洪真浩甚至想要尽快考到相关证照，以便及早就业。在他高2的时候呢，大田开了当地第1家的网咖，在这里他遇到了改变他一生的游戏《星海争霸》，这是款由暴雪娱乐在1998年所推出的即时战略游戏哦。里面有3个不同的种族，有人类、有虫族和神族，每个种族都各有其特色，玩家需要选定一个种族，再运用不同策略和战术来战胜对手，需具备好的判断力及策略分析能力，搭配快速的反应力，才有可能表现出色哦。真浩深深着迷在这充满挑战的游戏世界中，并开始梦想有朝一日能成为职业选手。但在当时，想要成为职业电竞选手，必须去首尔发展才有机会哦。而真浩的母亲就和大部分的父母一样，不赞成他走这条路哦。但他为了练手感，3不5时就往网咖跑，结果天天挨母亲揍，还威胁说要赶出家门。直到洪真浩参加全国大会比赛获奖，还拿了500万韩元啊，大概是11.84万的台币奖金。他拿着奖金、奖杯和比赛相关报道，跟母亲说：“玩游戏不一定全然不好，我还年轻，我第一次找到我想要做的事情，就让我挑战成为一名职业选手吧。”听到这里，母亲终于放手，让他去首尔闯荡。为了电玩梦，他从大田搬到首尔，并加入了一个电竞队伍。然而，首尔梦并没有他想象的这么美好。原来，并不是加入队伍就能过上好日子哦。经纪人把他跟队友们安排在认识的一间网咖仓库中当宿舍，洗澡只能用公用厕所，甚至每天只有1碗泡面能让他们果腹。这样的生活持续了2-3年。毕竟当时韩国整体电竞产业发展还不成熟，电竞队伍并没有很多的厂商捧着钱要来置入或赞助啊，所以团队成员大多得自费。与其说大家是梦想着要在比赛中赢得好成绩出名，实际上反而是想着如果比赛赢了，就有奖金可以大吃一顿了。在这样的艰困环境中呢，真浩完全是靠着喜欢游戏的一股热情在支撑。除了环境不够好，洪真浩当时还跟经纪公司签了份不公平的合约，参加比赛的奖金只有6%分给参赛选手，甚至到后来队伍老板为了钱还将他出借给别的队伍哦。那这支由韩国 KT 电信出资的队伍呢，赚到奖金要被剥2层皮，但当时离乡背景的他却不敢向母亲诉苦，怕她担心，只好咬牙撑过去。环境虽然很苦，但他渐渐在电竞界打响名号。在比赛中，他喜欢选择使用虫族，搭配如暴风一般的猛烈攻击策略，让他有了暴风虫族的美名。与此同时，也遇上了他此生的永远的宿敌林瑶焕哦。洪真浩只要在星海争霸职业联赛中和他对上，林瑶焕永远都是第1名，然后他只有第2名的份。在他的电竞生涯中，他虽然依旧取得多项亮眼成绩，但因为他常常好不容易进到决赛后铩羽而归，使得第2名这个标签就像是魔咒一样紧跟着他，甚至变成电玩界最有名的迷因。
而他也和数字2特别有缘啊，像是在电竞比赛王中王战获得优胜的日子，刚好是2002年2月22号，在 KPGA 的第2届比赛中获得第2名的那一天是2002年6月22号，像这样的巧合是多到数不完。然后没多久呢，洪正浩遇到了所有韩国的男人都必须要面对的问题。服兵役，因为电竞比赛特性，如果选手无法持续练习，那操作技术就很明显落后。再加上电竞界新人辈出，世代交替很快哦，所以服兵役期间，对于这些年轻的电竞选手来说，一直是一个让人头痛的问题。好在当时韩国空军为了宣传军队，宣布将招募职业电竞选手作为咨询兵，并在2007年4月3号成立了世界上第一支军事电竞队伍，投入职业联盟比赛。洪正浩也在2008年决定加入空军职业队伍，以延续他的电竞选手生涯。但尽管如此，在服役的表现也说不上特别亮眼，再加上电竞选手职业生涯本来就不长，平均大概只有8年，洪正浩开始思考自己的下一步。退伍后的隔年，他要满30岁之际呢，便在自己的官方论坛上正式宣布退役，结束了长达10年的职业游戏选手生涯。之后的他转型成艺人，靠着过去在电竞游戏里磨练出来的快速反应与战术思考，他出演了许多真人游戏综艺节目，像是 The Genius 或是 Crime Scene 犯罪现场，再一次引起韩国民众关注，成功转型。后来的几年在综艺圈里打滚，对他来说相对轻松，但他始终无法忘怀游戏比赛的刺激感与乐趣。他就曾经说，虽然做综艺很有趣，但他从年轻的时候就处在激烈的竞争环境中，想办法生存。现在生活显得有点太轻松了，于是不安现状的他竟然将目光转向了职业扑克竞赛，从业余开始努力学习，等待时机成熟。像韩国人在赌博的时候喜欢 all in 哦，往往输得一塌糊涂。真正专业的扑克玩家会考量对手和几率，并用数学计算来决定出牌策略。他认为自己以前在星海争霸比赛的经历，使他在扑克牌比赛时1对1心理战和即时判断上有极强的优势，读牌技巧更是压倒性的强大，在危机时刻也能保持冷静，这在牌局中是制胜关键。他从2019年开始正式专注于职业扑克比赛，没几年的时间，他就在2022年在美国拉斯维加斯举办的世界扑克大赛中赢得胜利，获得他第一条手镯和约27.6万元美金的奖金，并持续活跃在海外各项扑克比赛中。另一方面，他对记者表示，虽然现在人们对扑克比赛看法还是很负面，觉得就是赌博，但这不就是和2000年初人们对电竞游戏的看法一样吗？洪正浩的故事告诉我们，一个人的成功除了才华与努力以外，强大的心理素质也非常重要。当一个人一直被嘲讽是永远第2名时，他还是不放弃挑战自己，持续跨出舒适圈，证明了在非第1名不可的韩国，也是会关注冠军以外的人。好了，今天故事讲完了。你如果喜欢这节目，赶快分享更多人看见。你也可以订阅 Line Today 官方账号，它就会每天把重要新闻，包括这节目推送到你的手机里。万一错过了，到 Line Today 国际栏目里就我们所有的报道，融放大镜。我们下周日见，拜拜。